解放军的99为主战坦克已经抵达西藏自治区进行训练演习。该媒体称，这些99为是陆军第76集团军下属某旅的装备，图中可以清晰地看到具有青藏高原特色的雪山背景。外媒据此判断，演习地点位于海拔4700米左右的念青唐古拉山一带，对于地形的识别或许有些道理，但是对型号的判断实在大错特错。出现在报道中的并不是99为主战坦克，而是比较老型号的99式。考虑到这两个型号都曾经参加国庆阅兵式，而且分别在2007年夏秋和2015年秋冬在中国人民革命军事博物馆广场上进行过长期静态展示，因此从外观上区分它们并不困难。国外媒体的这种误判主要还是源于对中国军事力量的偏见和长期轻视。不过在美国政客近两年的高声叫嚣之下，这样的偏见似乎在逐渐减少。99和99在外观上有着极大的不同，哪怕是不太关心装备的人也可以通过几个特征来轻易识别它们。首先就是中国坦克独有的激光压制观瞄设备。99的压制设备装在炮塔左后侧炮长舱盖后面，是一个体积不小的转塔，显得有点头重脚轻。99的压制设备同样安装在这里，但采用了全新的技术，体积大幅度减小，看上去更加稳定。然后是炮塔的形状，99的炮塔顶部没有安装爆炸反应装甲，所以显得更加扁平一些。99也全面强化了炮塔防护，几乎用反应装甲把整个炮塔包裹起来了，所以显得更加高大。另外，99式坦克采用比较老式的下反式炮长瞄准镜，镜头显得更加低矮扁平，99却采用了新一代的上反式瞄准镜，镜头更加高大一些。两种坦克的火炮本身是一样的，但99式的125毫米炮身上并没有更多附件。99却和 M1A2 坦克一样，为火炮配备了深管校正镜，可以随时随地测量炮身的弯曲度，把修正数据提供给弹道计算机。加上优秀的炮身和弹药，99的火力已经超越了时代。严格来说，99和99是两种完全不同的坦克。前者在火力、防护上超过了西方三代坦克标准，但是在动力和火控上只能说接近三代标准。后者则在所有方面超过了西方三代坦克标准，成为一种强大的第三代改进型坦克，实际战斗力可以排进世界前三名。99的高性能并不意味着99式缺乏战斗力，如果排除99A， 99是整个亚洲最强大的主战坦克。无论美军驻扎在亚洲的 M1A2 还是韩国的 K2，甚至俄罗斯远东的 T80Y， 在正面对战时都不是99式的对手。99式的不足无非是驾驶员依然要采用类似于五对轮的操作方法，工作比较辛苦罢了。99改用方向盘操作，驾驶员的工作变得轻松舒适很多。